大家好，这边是洗西西专业洗衣机清洗。这支影片呢，也是跟滚筒相关的。借由我们之前拆洗过程录制的影片呢，这些画面，然后我来解说一些，就是有网友在我们影片下方留言的一些内容。毕竟都要录成影片了，我们当然是放这一些比较夸张的画面、比较惊悚的影片内容给大家看。讲白一点，就是像大家看到的这一台拆起来就是真的非常的脏，应该没有人看到这个画面还会觉得它是干净的吧？有人在我们滚筒影片的下方留言说，他们家的洗衣机用了3代，从来没有拆洗过，那他也认为不需要拆洗。当然，每个人都有自己选择的权利跟自己发言的权利。那我创建这个频道呢，最主要的目的也只是想要跟各位分享我们的一些工作经验跟工作内容。因为洗衣机拆洗这个产业来讲，对于大多数的人可能还是很陌生的。但经过这几年的变化，这个产业在这个社会上确实已经有一定的存在必要性了。主要就是想要借由这些内容分享，让更多对于这个产业啊，然后有这个需求的人，可以有更多的了解。我还是必须老实说，根据我们的经验，10台洗衣机拆出来有9台都是很脏的，都是有必要去清洗的。而且这种东西你没有拆出来，真的没有人知道它里面到底是脏还是干净的。像直立式洗衣机，你看得到的就是滤网的部分。那滚筒的话，就是像我上一支影片讲的，大家只看得到胶圈的脏，就像现在画面刚好也是胶圈的部分。每个人对于脏的接受程度都不一样。我们也有半年就洗一次的客人，也有那种整台拆起来比现在画面看到这台还要脏，但他却说还好啊，其实也不会很脏啊。我们都尊重每个人自己的想法跟决定跟选择，而且我们从来都不会跟客人说这个一定要洗，或者是这个是绝对必要的。我们也只会依旧当下的状况来建议客户是否要拆洗。在我们接触这个产业之前，我们也不知道原来洗衣机可以脏成这样子，冷气机原来会因为它的脏造成它吹出来完全不会凉。这就是我们这个产业存在必要性的意义所在啊！我们自己是专业的清洗业者，我们已经做了7年了，拆洗的台数已经算不出来了，应该有将近上万台了。所以我觉得我们很有资格来拍这些影片，分享给各位。我们是7年来每个月都一直有工作的，不是断掉没有做，不是那一种只拆了100-200台。然后就敢跟大家说，他是一个很专业的业者，就让影片画面告诉各位，分享给各位，大家自己去评估看看。真的有需求，还是建议可以多花一点点时间做一些功课，来选择好的师傅来为各位服务拆洗。老样子一样，感谢各位的收看。那希望这部影片对大家有所帮助。想跟各位分享的内容其实真的很多，我也录了很多影片，但是一直没有时间做剪辑。总而言之，一样感谢各位，那我们下次影片见，拜拜。